2019年太鲁阁族夏之旅活动，风行木古木鱼市集活动于7月14号下午2点盛大开幕。县议员许淑莹、东部办公室副主任张丰嘉、秀林乡长王玫瑰、乡民代表王泽元、邱慧英、赖惠美、陈美莲、同门村长许贤美，以及木古木鱼护溪产业发展协会理事长罗东海一同参与盛会。也都是部落的人，他们自己煮的东西，自己做的东西，在自己的部落去卖。我想我们要强调的是一个在地的特色。我们真的非常希望，长久公所这样的一个经营，未来也是要让我们的部落的乡民也要有这个概念，也要有这个一个习惯。怎么样让我们的部落产业能够发展出去？本次市集活动地点于南下进入翡翠谷、生态廊道及鲤鱼潭的必经之路。展售期间自7月13号到8月31号的每周6日，早上8点至下午4点。现场贩售本乡同盟文兰的手工艺品、传统服饰以及各项农特产品，种类多元，欢迎大家前来参观选购。秀林乡公所梅宣组、杜努瓦西、蔡成勋，泡菜很好吃，报道。秀林乡的 Line@ 官方账号正式上线喽！只要扫描荧幕上的 QR code， 或者在 Line 搜寻 ID， 赶紧加入我们，即可获得乡内第一手消息。还在等什么？拿起你的手机加入我们吧！